大家好，房哥今天跟您分享一下我刚刚从昆士兰回到悉尼这一趟出差的感受。本以为疫情会让以旅游业为主的昆士兰，尤其是黄金海岸受到重创，但是我抱着这样子的一个心态走到了当地，采访了很多西方人的中介，得到的信息如下。反而当地的 local 西方中介非常感激这一次疫情的一个变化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促使了澳大利亚境内洲际内移民的一个数量。往年从 Perth、 布里斯班、阿德雷德、悉尼、墨尔本这些主要的城市到黄金海岸的洲际内移民的数量基本上是有20,000到30,000数级，但是整个去年一年额外增加了70%，所以造成了那一边水湾土地的销售非常之快啊。举个例子，我所了解的希望岛那边的一个3期项目，只放出来了54块地，但是短短在2个星期之内，仅剩1块地在售。这样子的一个市场，再加上澳洲银行的低利息，促使了本地人重拾房地产市场的一个信心。所以在不同城市的房地产，我们一定要走到当地，感受不同的市场氛围，我们才能客观地给您分享。 OK， 关注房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